宇宙的起源是宇宙大爆炸吗？作者雪峰。20年代，当坐落在威尔逊山上的100英尺的天文望远镜观察到离我们越远的星系在以越来越快的速度远离我们时，有些科学家就想当然地断定宇宙的起源是宇宙大爆炸。事实的真相真的是这样吗？从地球的视角观察到远离我们的星系在以越来越快的速度远离我们，就能断定这些星系起初是聚合在一起的，由于爆炸就开始相互远离而形成了今天的宇宙吗？如果我们站在对立的空间观察，就可以观察到远离我们的星系在以越来越快的速度靠近我们，我们是不是就可以断定宇宙中的星系在像一块聚拢，就像 A、B 两站中行驶的列车，若从 A 站看到它远离的时候，对 B 站而言，毫无疑问，火车在靠近。我们拿一个地球仪，假设你站在挪威奥斯陆，再想象那些生活在南非开普敦的人们，任凭你怎么想，你也觉得他们是头朝下生活着。反之，你会发现奥斯陆的人们在头朝下生活着。那么，到底是谁头朝下生活着？站在某一点上，贸然断定一切，必然是横看成岭侧成峰，远近高低各不同。那么，远离现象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我们所在的地球宇宙只是大宇宙中的一粒微粒，这个微粒是太极椭圆体，有长轴有短轴，越靠近短轴，所有的天体的距离在扩大，越靠近长轴，天体之间的距离在缩小。再过10几亿年，我们就会观察到远离我们的星系在以越来越快的速度靠近我们。到那时，我们又当作何解释？小老百姓犯个大错误，只能影响他自己，大不了影响周围的一些人。可伟人们的一个小小错误，就会导致几代人的困惑、迷茫、悲苦。尤其是科学家们，千万不能像盲人摸象那样，摸着腿就说大象像柱子，摸着耳朵就断定大象像扇子，摸着尾巴就以为大象像绳子，还当慎重为是。我们假设有那么一次大爆炸，然后来分析分析，看其说法能否成立。我们知道，任何形式的爆炸都必须有一个外力的作用，没有外力的作用，有什么东西能自我爆炸吗？如果能的话，各国武器库中的氢弹、原子弹、洲际导弹、飞毛腿导弹、手榴弹、子弹等早已频频爆炸，为什么它们就不爆炸呢？鸡蛋要变成小鸡，必须要借助外界的热量。受精卵要在母体子宫中发育成长，要靠外界不断供入的营养。地震、火山的爆发是由于太阳热能的作用及地球外其他天体引力的作用。如果把地球放置在一个完全没有外力作用的地方，即使旋转都不可能，怎会有地震和火山爆发呢？我们暂且让不可能发生的大爆炸发生。那么请问，物体大爆炸后其碎片颗粒如何运行？它们的初速度、角速度、线速度是多少？它们的运行速度是加速度、减速度还是匀速度？它们运行的方向是直线、弧线还是胡绕乱飞的？如果是直线或胡绕乱飞的话，太阳系、银河系等无法形成。如果是弧线、曲线的话，请想想看，天体大爆炸要用多大的能量？能量小，它就无法爆炸。即使爆炸，它们还会由于引力的作用重新集聚到一起。毫无疑问，这个爆炸的能量是非常巨大的。如此大的爆炸力引起爆炸后，其碎片颗粒能是弧线、曲线运动吗？质量大的碎片和质量小的碎片，其运行速度是否一样？如果不一样，地球在几十亿年的时间内还能待在太阳系内吗？如果一样，
那么太阳和地球就会并驾齐驱，地球又怎会绕着太阳旋转呢？子弹从枪膛内射出后，由于地球引力作用及枪口与地球的夹角，逐渐形成了曲线轨迹，并以减速度最终停止运行。那么天体的运行是否与子弹运行的方向相似？假如把地球比作子弹，可否把太阳看成地球？那么地球的线速度恰好能保持它不从切线方向飞出去，或形成减速度，最终掉到太阳上去。此外，宇宙爆炸之初，地球是什么样的形状？能像现在的形状吗？它无棱无角吗？若有，它的棱角上哪去了？假设宇宙中的所有天体起初是一个大球体，假设没有外力的作用也能发生自我爆炸，那么这个大天体周围的虚空是如何形成的？这个虚空的容量有多大？亿万光年外的虚空中还有没有其他天体？若有，它是从哪儿来的？若没有，未爆炸前，这个大天体在没有其他天体引力的作用情况下，能悬浮在虚空中吗？若不能，它是不是应该加速度在虚空中直线飞行？若是这样的话，它是不是早已像陨星一样？再假设起初的这个大天体在运行过程中发生了大爆炸，那么它起初是怎么运行起来的？是谁推了它一把？这个大天体本身又是从哪儿来的？我们还要相信大爆炸学说和理论吗？